最近大降温，立马给孩子做了这个烤梨。汤汁清甜，果肉软糯，连吃带喝，特别不错。秋月梨加盐搓洗干净，顶部切开，用这个去梨核工具，逆时针方向转一转，去掉梨核。放入银耳、枸杞、黄冰糖，适量清水，盖上盖子，包上锡纸，空气炸锅200度35分钟即可。